自本轮巴以冲突爆发以来，黎以局势持续升温。当地时间16号夜间至17号凌晨，以色列国防军多次报告以色列北部地区拉响防空警报。以军还称打击了黎巴嫩南部多处黎巴嫩真主党武装设施。 以军16号深夜发布消息称，当晚西加利利地区拉响防空警报，大约10枚发射物从黎巴嫩方向进入以色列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以军今天早晨又称，纳哈里亚地区拉响防空警报，之后监测到约15枚来自黎巴嫩方向的发射物，其中一部分被以军防空系统拦截，其余落入开阔地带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 此外，以军称，以色列空军对黎南部亚林、艾塔沙卜等地的黎巴嫩真主党武装设施发起打击。 黎巴嫩真主党武装今天凌晨发布声明称，为回应以色列对黎巴嫩南部的袭击，该武装向盖谢尔季夫等地的定居点发射了数十枚火箭弹。